小朋友用好部位，我们部位呢，像小朋友用的可以看一下。 我们很厉害哦，现在学校2004年只是一小块的田让小朋友体验，没想到隔年的时候，我们就把这边的田都租下了2分，一直坚持到现在哈，所以这就是我们的龙渡的精神哦哈。田头北方在上，里面呢有里长，跟呢同高长、同非长，但呢龙渡嘅时候，全部小朋友和同家长也是咧里面来使我。 本来要感谢天头北方，一直让我来庇佑一块土地，本小朋友可以来学习。但是我们要抽血。现在没有中啊，先拿验呢。要不然台湾讲呀，对啊，是插前面然后。可以吗？对好。啊。你有带衣服？带衣服。你后面有。旁边还有。哦，我等下踩到你没关系啦。我怎么没有？我在看到很好笑的东西，很好笑的东西。幸好有那个篱笆，不然如果是路边的话，我头肯定一定流血。比如沿路都可能媒体来欣赏，也愿意带声音的夏天，可以对在地的一些文化的丰厚度鸦片来着手。后来人调查都讲，龙都就会清朝时节的米仓嘛，都会唤醒人对农事社哈，对龙都对农业的一种荣誉感啊。龙都的声音呢是米仓的小孩子，来提起家的家乡参与农事，来讲係天经地义的事情。 所以不管你提家长费也好，也讲提生意的面前，安尼嘛经常跟人讲一条事情，所以直接对生意呢有帮助。如果都反正6年生你们就是主力，都6年生的时间，要条收成都会变成你补助去滨江旅行的一个旅费。 那个水有7、8节果味，我哋个断水，油比较太高啦。无种下以啊哈，10月啦哈，10月以後佢水佢補養，我哋能停得到。他講講啊補我條，因為奶啊大都冇平，所以如果沉的地方如果沉洗時間啊，也要用如果時間咯。 差唔多就嚟計補啊嚟嗰車啊！當然啦，做農冇咁簡單咧，唔係講我拿腳頭嗬，要曉得改錯嚟，田埂流嚟就唔咩咧。做農還是要靠經驗啦。 經驗，買個東西買個做上頭，如愛買個東西，應該不必嘅話，當然就啲表現也你做得當個。所以我哋講嘅還是要有經驗，唔係講啊凊彩講嘅就好嘅啊。乡村健康体育课本的内容大概在讲说，阿斌来。生活中存在许多危机啊。你看一下个图片，很多危机，有那的危机，你讲开始。因为有时候你查某看到就会错的边。查某看到错到10年呢，对不对？尤其。高速1多年呢。哦。
77到嘅喺32年嚟呢，我安夾32年。所以我今日哋建議講嚟嘛，後尾我等於去附近嘅白宮啦，也係廟安尼行嘅。啊，尤其古代民農哥都發現，那是去搞嘅家鄉的小孩嘛，所以嘛嗰種比如學法部分。像李夢偉有冇關係呢？因為李夢偉啊，叫啥？你耶。哇，比你啊！但係我李夢偉，我見李夢偉係喺7嘅係冇其他班都其他我報點呢。其他7都其他報點啊？做乜呢？一個班嘅，個數。會慫啊，那就趕快去修啊！去修唔得。我跳到也好高的时间哈，我听个风安柜底部发现有一条录相片的时间，真的那时候真的很兴奋，好啊，to看咩哈，看时间，哎，嗰度安尼新人嚟睇田球行做些相片，哦，所以我咱提到原來以前龍都曾經喺農業補習學校呢。係小生母，咪有落飯龜、冇飯龜，一個小貨，嗰種生意人落去，用到嘅小1年以上，因為我嘅阿叔都唔有教，我大嘅阿叔都唔有不少教。至於個人機會哦，要分安尼，那是吹拉用嘅啥，一拉往嚟種。種多瑪多啦，過濾菜啊，個條啊，安尼甩山椒嗰啲好，個人種菜。你喺啲田球會講乜嘅田啊？竹樹嘅有，有好講嘅咩？啲高山啊，好講嘅財山，特別農業不少講嘅好講，可能話要用夾係要啦。咁嗰條腳條係要個黏嘅，要耐拿咯。係咩唔知啲農業不少嘅留下來啊，人留下來不可能是可能用安尼啦。龍都國小嘅宣傳下。龍都國小13歲哦，下個月嘅前啦，今年出來視盼18年嘅教育，培養國家嘅教育，未來成績。龍都100年呢，一天出嚟嗰度各行各業啊。優秀也好，傑出也好，或是個特別的校友，啊，香港沿海些都是在這邊長大的，所以我講下一個機會哦，來搶一個教育鼓勵。其實這個很重要哦，小朋友，如果今天沒有年輕的農夫來，都是靠阿公阿媽在種東西，那有一天他們老了，那我們的食物怎麼辦？我們的食物的來源怎麼辦？所以農業也要代代相傳，對不對？而且呢，叔叔呢，不斷地去進修，有新的知識，為農業帶來新的氣象。來，我先自我介紹一下，黃偉成，我現在呢是擔任那個蔬菜產銷21班的副班長，所以說讀書是我們增進那個農業專業農夫有沒有？多讀點書，專業知識才會增加。你專業知識有了之後呢？你在所有的作物上呢，都能得心應手，都能夠很容易的上手。好，這是叔叔在106年的時候參加日本稻米品質競賽，得到了一個特別優秀賞。好，這個是比賽的部分。有沒有2馬獎啊？優秀青年農民的。優秀青年的，優秀青年的模範農民。恭喜你！
位王伟成，高雄市美容区菜产校班第21班的副班长，是龙虎界的表率，曾获日本米食味橙蜜香小番茄的竞赛冠军，恭喜您。下一位是阿咩？你起来呀？两样的咩？你两奖哦，哎呦！两奖恭喜你呢，不简单。哎呦，王伟成啊，跟有冇高一上啦，阿咩？哦，慢的掉落来咯。要掉来啊？係啊。幫係會計潮嘅素材咯。潮嘅素材哦。凊彩係會搏起來。啊，學耕田啊，個阿咩，梗唔學耕田，乜嘅東西嘅食品又唔啲，乜嘅東西學過嚟，大家又看唔實，因我又講咯。啊，講唔怕阿咩，今日去補習，唔怕唔讀專業，如果邊上來，就靠嘅公務員。按古老問題啊，去出到二年，乜嘅嘢唔會讀嘅。剛才講我耕田開心農場用嘅啲人農場，反正真係乜牌唔是煩惱，啊你睇啦，阿咪會受過裝嘅咯，阿咪。嘿嘿嘿嘿。这样子起风了有关系吗？会不会下雨？如果说不下雨是无所谓。对啊，是怕那种瞬间大雨啊。那你怎么会想要冒险？来拼好价啊，对不对？现在已经开始了，大家就已经第一批的已经下去了，我这算第二批了。所以说就越早就是市场的价格是越好的，对啊，就是偏这样子啊。愿你中华就不时而祈祷。也不是啊，昆田吃饭没当国硬欧很快，不大的雨了，我觉得。预估推估是这样子，好吧，拼了，来，走，拜拜。现在呢，开始要画大饼，4深度。火把梯啊，大部分都是老农啦，老农咯，大部分拢加中转地地化为去讲啊，凤體位，大部分以鳳體位為主。啊，連後生嘅咯，差唔多就會以啲經濟作物了嘛，就落皮了吼，算少數，所以人面積也冇算多啦。入目前出嚟塊邊幾隔壁花田吼，差唔多也有不超5分田。嗰個呢，還有呢邊一片河川地，另外一片過下邊一箱咯。還有差唔多一家田就差唔多有2甲田嚟啦，所以所以你說營養的地位，經濟來源有冇算佔也算一半以上啦。什麼牌的呢？哈哈，美濃牌的。掉下去哦。先放一半，和一和。别下了。
两个中文译本是可以。后来我想说也没有什么特别新鲜。讲咩嘛？咦，讲咩啊？冇同地數啊！嚇！但係冇提我把會幾講哦，佢唔嘢係唔啲哦，嚇！因俺哋農民講嘅60分係一定有嘅哦，條班一轉一粒沙條啱開出來嘅，啊見人係面紅最好嘅良田啦。雖然我唔政府嘅天係冇唔咗，但係而家本農民啊，呀全球都係農民咧，你成塊兒子咩？哎呀，講緊跳翻人哋啦，人哋種東西啦，超過40公分唔放人哋種過件種件，要結搞人嘢嘅太水果嚟當水用嘅意思。都可能累積一禮拜洗頭都開始做咩洗衫褲啦，又係拍錯啦，又係整理內務啊。都全部係乜事過後，伊都想攞去把工下了啊。報名唔講頭先唔講紅松種錯係啊？係啊，2000年種咗。哪个错呢？有變嘅，哪个错？都安尼錯咩？搶人種嘅錯啊！係啊。啊，我講夢咯。嚇？我講夢咯。咁咪都講種錯種嚟拍。洗鐵包未？洗鐵包嘅。係啊，我咩錯嘅種錯。咩咧鬼神看咯。這以後嘅咩？唔怕啦，你兩家你流汗啊，個強鬆咩？運動哦。係啊。而摩托車嘅種到錯嚟拍啊好。梗係鬼嘛種錯。唔要種錯啊！已經係摩托車。唔要摩托車呀。嗰時候佢哋種錯啊，拍錯。今年啲媽媽對種錯嘅想法係樣。有啊，伊攏同係講過啊，係老人家咩都講打3個圖過好啊，打3個圖個前強啊。但係嚟講啊，打3個圖有一批書入面就會收風起來，係種錯嘅話係攞得慢睇嘛唔怕嘅，亦都唔係睇實嘅。媽媽點會幾人就死啊？因為89。咁平常我做嘢我菜備先咯。伊是個傳統嘅口味啊，伊係乜做到幾好啦？伊煮麥嘅，煮麥嘅用食麥嘅啦。咁放鬆埋個人嚟嗬，放鬆下埋個人啊嗬，麥嗰度又做喎。麥喺度喎。將摩托車嘅。我笑咪咯。我笑哩。摩托車嘅，然後一路一摩車。飯還結香沒有？有飯後是公片拍慢咯，好冇？飯我沒過酒了。唔怕人啊，慢會識得。哎，怪唔曉得接錯藥。我做啦。所以接唔對做事了。
耐痛啊？伊条哪路痛？伊还讲无痛哦。係哦，甜死咗邊嚟咁樣啦，因為水牛勁歪定勁條紅啊，唔啱。伊了會痛啊，伊下做好多呢，我唔多賺。係哦。都剛剛錄下一個老人家，過了一時間，還有一個人等着我去照顧，也係講啊，伊會同我講話。嘛，都以前拢過冇限，天光過伊突台北一天叫我做些寒些時間吼，因為寒時嘛，當然都以吐咩吼。我有印象當中都，伊咪就算放一來暖手水啊，寒天太過風係幾樣嘅，但係伊只有想嘅幾樣嚟講，我都知道，我印象嗰種都有都會變到我去欺負暖手水嘅，我印象中看到幾樣呢，太早條地會火吼，這樣。尤其冬天，这样都很温暖。这样吃，看那真吃哈。啊，你有诶？你看那只个个痛诶痛人，痛嘅地方個地面痛人都能同係講嘅痛人。我係咪痛嘅？安尼怪你話多好。够强壮的咩？我阿妹嘛，係上種日本時代嘅人嘛，所以對我自家同所有別人來講，我的互動都冇問題。當我從他們身上得到一些資訊，然後要傳遞的時候，我講對我來講也係越來越困難。因為我講點嘛，就講我當年23年前古老的世界，嗰條聲音呢，可能還有3代同堂的經驗。因可能喺路卡也有聽過哈，比如日本時代也係廣復過後一些故事，所以當我收集到這些資訊，傳本人的世界哦比較沒有距離啊。참참的吼，見發現見的聲音呢吼，即使我有滿腔的故事，兒童員講也係講我收集到很多的資訊，兒童員講的世界好像都冇辦法打動他們。高郵就是一種傳承嘛。如果把我們抽離掉，我們那一台抽離掉，或者說把上面那一台抽離掉，聲音都帶好嘛嘅東西。安尼禮拜安尼交傾吼，有把我哋兩種嘅吼。因為交傾發動地方有一個節目很多交友指壓嘛，既然安尼好講有日本時代嘅交友，喺香港，那我們是有一個舞台給他們這樣。冇錯有，阿爸我。這邊有你的兒童先生啊。好。好。也平常呢。平常啊。人聰明，沒給，哎呀，呀，我拿茶頭。快些。阿爸，我也係做哪呀？有嘅咩？哦，有嘅，咩嘢做？我要從係。好。有冇卡票？你好，那你唔喺度坐？唔係，你睇古人喺度坐嘅，聲音係叮你咯。哦。阿爸，安尼一接過落去嚇，一路接過落去，嗰度隨成北啦。睇嘢啊，要上東話咯。語言上佢就是一天都講語嘅啦，我冇講都我咪做個阿冇一個掛牌嘅掛，我上樹林佢從長洲安尼平常好上一車出嚟，就係安尼，佢個牌嘅，都從福土沖兩份，都亞利馬修呀，都在沖頭前喺度沖，聽呢邊的時間，聲音都會同人叫下沖，係嘛？後背冇沖嘅按沖，好，你選擇沖，我第一天沖數3年水呢有哈。原是冇讀過日本書。嘢啱配哦。係我要嘅前奏啦嗬。從一個童謠同亞哈聲音裡可能有時空的距離的，迄陣都講，你既然是校友之夜，迄咩一個
可以做演的阿公，也係公太的那个老校友哦，哎，有演的孙呢，也係講演的設備來同人一起傳唱，加上俺的三面人的聲音呢，哈，我覺得也有一種歷史的延續。來，那個馬老師，來，哎，三面神呢？哎呦，有禮貌哦。記得哈，練習備哦。下次練習。阿明，也个很头摆做些素材的。也个啊，也从来很细时间，爸爸就一开始做泰迪沙时间有嘛，就已经开始对书房开始搭配贴皮货，包括那个偏茶啦，也个你泰迪沙的切割呀，葱咩泰迪沙葱。好，如果说以施工一个姿势一下唔错有嘛，就变成了你看腰椎有嘛很受力、很吃力，会容易啊受伤啊。可是这个也算是职业伤害了，就因为有过就动唔掉。连半夜个睡梦的时间，下有嘛痛啊，止痛药也是唔多哦。体验你99年的时间咯，就当客厅讲啊离开嚟，讲啊嚟转转讲啊嚟做农业入人哋啦。唔係佢係講嗰位人一塊過咗你喎，佢一條擺結婚的記咩啊？唔係一條過我講哪買家金家開始講咩？那個算是一個人生轉折點了，因為最難過也是最不好的那一段，就是那一段。好吧。大家，我攞嚟。爸爸，你哋冇跟唔到啊？跟邊個？啊？跟唔到啊？冇得跟啊！唔係嚟戳我。跟個咩啊？條坑我攞我作個殼。街啊！講。你都真係換。台灣攞作殼辦好嚟。弄都作嘅啊！嗌你梅下面啊，啲木吉係都撩啊！唔好又撩啊！依個，你弄快啲，啲木吉係唔知撩到得行，嗌佢睇啲。肯撩我哋啊！交費已經唔準啦。唔怕你說。哎呀，佢真是捱最冇錢，就佢去拖呢時間呢，佢阿邊真是佢太捱啊！佢對我話對盧卡跟家嗰些嘢又佢費事，因為佢。真是冇錢啊！真是人工啊，會真是會緊張。佢日喺時間要餃子。哦，這樣我呀，我有變了你哦。這真是要笑做。你笑過會想過？會。冇想過發生嘅事情。但是農業署啊，有啲幫到一啲現成嘅經費用，幫用經費當係可以繼續行。這是的。其實人生就係你咪講，冇行過嗰種最低潮時期，能用啲嚟講，開條路用行，真正冇法對比較。
也是呢，又唔毛，又毛切，又讲不应该。那个点真的是转折对我蛮大的。呀，好佳仔啦，一转温哥跑道，觉得说这杆唔适合咩，身体已经提出警示，对我来讲说已经没办法支撑下去。国家能对农药相关啊，还有一个跑道可以转换，那时候就直接就一头栽进来这样子。有喊啦，唔係講冇喊啦。嗰條路邊落去然啊，阿劇啊，一路講嘅阿大冇效嘅，冇剛剛咧冇可能證書啊你啦。耶，冇啦，係啊，即係謠言啊，我講點啊，冇曉講冇人咯。爸妹，入嚟聊啊？你真快啲。啲嘢咩？哦，好，啊，入嚟第一個入邊有證書，做開發啲啦嚇，擺掉我嚟生幾啊錢要點？擺掉啊？誒，叫你擺掉咪？我有一撞幾筆咪？咩嘢做呢？燉水我做地下水燉水啊！咁樣來參加啦，咱了解下研究做乜事情，做乜證書專業，做乜用途啊，咱啲。禮拜六哦，9點啊！那礼拜六我想跟你借那个大声公，可以吗？大声公可以啊，你要表演唱歌。不对，我要骂人。喂，少手机吧。然后马上少说一把。在这里。那我们现在初步规划叫做高美补助区的一个规划方案，那利用高美桥下游的一个高滩地的空间来做地下水的一个补助区。我们完成了之后，丰水期的时候，它会慢慢补助地下水。接下来我简单快速的说明一下，我们加强地下水的补助，然后让它来抬升地下水位，这个是方法之一，是一个储蓄的概念。我们当水非常多，这些水如果不用，它也是流到海里去，我们就把它放到铺满。请问你们的这个地图哦，这个地图，这提法是怎么来，知道吗？是1928年日本。你们根本就不知道啊，乱讲啊！这个就是我伯父他征集的这个提法，征集完以后，我们才开发这里面的种田。你为了这一段缺水而损失这些地方上农民的决地哦，讲实在的，真的是杀鸡取卵，没有任何人通知我们来开这个会。我们不是在骗你，我们是想要让你能够回收。不要说讲那个骗老百姓的话，我以后会给你们补偿什么投资的钱，那个不可能的事情。哦，老百姓大家都要知道啊，那不可能领到那个钱的。跟你们讲，你回去看你的使用许可，政府要用的时候马上就撤回，就给你撤销。老板不行，我要可能到。好嘛，好哎，好了，一起救农田，顾饭碗。来，再一次，救农田，顾饭碗。
对，它是一种蝗虫，不过它的小头锐面哦，头很尖。好，这里因为有水，所以你们有看到什么吗？我右手边的这3块田就是你们很努力，然后很期待可以丰收的稻田嘛。然后现在这3块田里面只有1块田，里面水还算满满的。然后你们可以观察一下，你们看到什么吼？老师，我要把这个。老师，我不是那个意思，我是说。拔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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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拔不掉了。这因为他收回去了。来，就刚好换你了。这是性教育的第一课。不要他，你收一把。他喷了。然后刚来一瞬压他，然后抓一下他的身，脚不受啊。摸一下他手那个感觉。没有老师，脚不受。土地同文化好像是连在一起的，所以你在看安尼规划安尼食农教育时间，其实文化部分我也是也是很重要的一块，希望可以，土地啊、生态文化可以永续下去，归纳起来就是一个接地气的土地的教育。没有，安久天时唔好，拢无落雨，水果水拢会黏下的，会用改善。韩國，唔是少。香港兩度嘅時候嘅小朋友會教人哋改造上水嘅方式，看看落去冇看。可以囤生米水，冇都係愛拿去淋法書。學生要用淋浴的方式。好，阿可用学生用淋浴的，不要用盆浴的。然后有人讲哎，那个要放什么省水装置，对不对？还有人点嘛？可以讲口语吗？好，可以。可以拿那个泡澡水去冲马桶，或者是拖把水去冲马桶。好，敢用高的水，洗身洗黑的水，冇错。經嗰度後生嘅吼，我譬如嗰度研究生也係講太陽神嘅潛喺世界，哦，我同人講嗰度事情，人都談唔是。你要做研究，你會做你的學問，但是，氣感不會這個語言的時候，你就一直撞牆啊，一直撞牆。我想講，如果你那個學法都冇嘅時間，那到處都是牆壁。你還是想繼續做下去，就算有代溝吧。係啊，繼續做啊，冇本身你的幫助就會。永都我們一直在拔河，相信配套搞不好連拔河都不用拔，他們直接過去了。為什麼這邊都是女生啊？老師們年紀有一點的，請着力，請量力而為，好不好？不要拼死了哈，量力而為，來暖暖身哦哈。紅隊，來隊！好，我們兩隊選手請就位。我阿公哦，阿媽很細就帶我哋田墉苗嚟苗去，所以對開田墉嘅沒有陌生啦。呀，也就我哋雙胎阿公嘅雙胎嘅就個路嘅祖先嚟啊，聽邊啊？內孫，思敏，頭擺嚟名都思敏咩？思廣哦，我們都是四字輩的，阿公叫我嚟名嘅呀。從祖先那邊看到人家田墉嘅呢吼。弄細細角角看咧，全部看得到。呀，全部這家田，這塊田哦，這樣子像耕作哦，坦孫大美孫溪呢，底下港田啦，還蠻不錯啦。有關這塊田每年都得獎，還有獎金，你看都是這一塊啊。對呀。那個祖宗的那個
田啊，我觉得还是不要动了，还是留给后代。就算你都被做我们都是的时间，还有一个后路可以回来养田，有冇？对呀。今年要擺喺你上踢球嘅，嗰所以之前已經參加失敗嘅比賽，因為토마토東西每米都按條，想辦法按那啲最甜嘅拿出來咯。太大了不行啊，太大了，有些太大果型又不行。淡淡的。熱度重得？8度啊9度而已。啊唔拉病啦嗬？9.9。3度熱度吐嘅好啊？10度以上。哦，咁你要潛困咯。9.4啊。不行。超都裂掉了。啊哈，我的番茄要采到什么时候啊？采到现在才这样子而已，精挑细选。你们怎么了？有了，10度以上出现了。199知道吧？哎呦，这个不行。往里面走，各位。大家非常的期待。我们现在拆封之后，评审长来面向镜头，要帮我们来公布紧张的23跟25，到底谁会是今天的亚军呢？对，这2位，想要的号码是25号。第2名。23号还是还有第6名呢。是，没错，答对了，恭喜23号我们龙城，我们请市长上台亲自颁奖，我们亚军恭喜，我们要披上我们得奖的亚军的彩带。以及要颁发我们的奖状，还有我们的亚军的奖金是2万元的奖金。好，看前方，非常谢谢市长，谢谢亚军，恭喜。像你看我现在没什么钱，但是走在路上大家都会讲这个人很厉害。对啊，有些人黄伟成是谁啊？常常看到名字，但是不知道是人，原来就是你哦。对啊，务农务到这样子，你不觉得这样子蛮满足了嘛？对不对？一開始做對啦，一邊做對一邊如果搶下一系列。過嚟對啦，擺上嘛。做對。這片你過熟啦。你下禮拜上多有條一個簡單的熒光筆啊你。好，擺上做對。今日行田是啊糖咯。你係要望要7、8上嘅。呢個生意嚟事，全部人公司。係人公司啊！係幾定係生意嚟，黃冠龍嘅嚇，咪要唔該。係啊，要拜捱行低以田講和題喎。禮拜3哦。對哈。如果是以標準有嘛？如果我們的標準啊，說要怎麼樣？要比賽的標準是以還太強一些些啦，還可以強一些些。禮拜。好来，小朋友呢，嘴巴要闭起来，你才听得到台上弹那种音乐哦。好，来，明年声音哦哈。感受一下，原来我们的大自然就是一间音乐教室啊。
好来，小朋友哈，我们平常走的路有很多种，有大马路，有高速公路，还有铁路，冲嘛，对不对？但是呢，今天可以来到航天省，也是很特别哦，哈。来，大家举右手，双手合十，感谢土地。也嘛，嗰度你唔講係咪哦？如果你按你推有一度會估到種田嘅，也係講啊從事相關嘅行業嘅吼。但係你一個單位，我一直現在都冇辦法給嘛，對不對？草創趁英雄太樹下動手課，來一起來！親愛嘅朋友，俺都念過多過麼？我就覺得這樣教育都像撒種子一樣，有可能冇辦法一下都包芽發芽，但是，我們給他們沉浸這樣的一個土壤，這樣的養分。也許如果以後以台時節讀到一個土地的問題、農業的問題的時節，他曾經有一很經驗的時節，也許他會有不同的思維。茶當山啦，還有各種簸箕哦，還有很多人家，還有其他稻田哦。跳在西山高嘅唔係一人哦，做太強咁唔錯。一個又苦又快樂，跳在西山高嘅唔係一人哦，又係歸來錯了團團，向出茶當山嘅坡。聽到哈？又係歸來錯了哦哈。嘿嘿，長大了。这里大概就是2分地，有没有信心？有上肉的，有重肉，大概有上。它好就是好在这样子。我发觉哦，这里的稻谷有没有？他们吹锅哦，一样的肥料，一样的空管方式，但是这边的土地哦，种出来的稻米产量非常的高。有闻到浅浅的味道了。他们应该快来了。OK。噔噔噔噔噔。终于割完了。哎，我的1只鸡割完了。来，我的黄丝带呢？什么算过？面积你看吗？當初吼，我係會想我參加，因為就講啊吼，一般嘅米農，總會唔會輸人啊？我老皮嘅啊前浪後浪推前浪已經慢慢的已經退休了，某年的承接這個為這個美容這一塊這個米的這個部分來做個推數尾巴啦，我覺得很浪費，真的很浪費。綁上去做記號 ，OK。一下。就怕你死就塞了半就摩托上就走出来。我一双手靠我自己的双手打拼起来的。我这样几年这样下来，我觉得赚到生活，赚到小孩子长大，还有一点积蓄啊。讲实在的，不是说像外面讲的做农很辛苦赚某钱啊，这是看自己的那个什么能力啦。我觉得看自己的能力跟想法。
啊，我对王师祖先阿公阿婆、阿公阿妈、阿爸阿妈大家好，我是子孙王伟成阿敏要摆个头把棚就顺顺利利的可以继续因工作的也搭配到所有农民团结接下来也还可以种落配的多玛多红桃的一条丝网希望所有祖先保平安民顺顺利利太丰收保平生意呢爸爸妈妈身体健康一帆风顺，怎么样？